好，您的画面我稍微切过来一下喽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 Google 协作平台跟 Google 文件事实上是一样的，他们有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有这个功能，历史记录。因为它既然标明叫协作平台嘛，你自己有没有可能有遇过一个情形，就是这个文件我编辑了，也存档了，才发现怎么样，做错了，改错了。如果你还在的话，就是还没有离开它，是不是在undo大概还可以回得去？但是万一自己改错了，也是很怄，别人改错了更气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查一下历史版本哈，我们从这边你看一下，从这里，我应该给你看我的这边比较快哈，因为这边比较多嘛，我改过比较多次，您可以从这边进来。你看你要看哪一页？假设我看的是这一页，有没有？我可以从这边，有没有一个叫做修订记录？点进去，你就知道我改过好几个版本，现在是第八版本，有没有？那这个不局限在是你自己改的。因为既然是协作，就有可能也是别人改的，他后面会告诉你这是谁改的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如果你要还原，就从这边还原回去，所以这样比较有保障嘛。好，这个很好用的一个方式哦，你可以从这边去看。那如果你不要这样一页页找的，其实你也可以直接从这边，就是检视页面清单这里，这个在哪里？在这边。你如果不要从这边进来，就从管理协作平台。然后从这里有没有叫做页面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看的哈，从这边，这里面的话，有一个叫做，不见了，应该那你还是先找页的哈，找页进来，找一个页面进来看，它因为它这边会有，在这里有没有页面检视清单？哦，这边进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谁最近编辑了哪些内容。好，当然这个活动资讯，如果你想要显示在外面，可不可以？可以的，你也可以从这边，因为刚有同学在编辑的时候就有问到说，这里有一个功能，好像我们没有特别去提到哈，就是在版面配置这边，比如说我再来增加一个好了，刚刚我们这里有一个浏览，在下面这里有没有叫做最近协作平台活动？你可以把这个勾起来。好，那这个我就把它改成这个。当然，这个网站地图你要也可以啦。好，它会秀出来，我就先确定。好，关闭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在下面最近的活动。我还没有关闭啊。有，好，按一下。我刚刚还没有存，更新一下，点过去，有没有列出来？对不对？所以如果说你这个是多人共同编辑的，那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让大家知道说最近有哪些人做哪些更新，这样子就比较方便一点，有没有？三个小时前几个什么时候更新的、建立的，这样都会看得很清楚，好，都会看得很清楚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，那我们稍微再针对就是我们这里面的那个页面范本跟大家说明一下。如果您是第一种的，最简单，我们刚刚都已经看过了，就是直接页面网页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用这种方式编辑的，那么它在我们的下面这边，你看我把它编辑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叫做附件。这个为什么没有附件？我记得这里应该会有一个附件呢。好，我看一下哈，这边编辑，有没有看到下面有个叫做新增档案？好，这个就是会占用到我们那个协作片100MB空间的。你如果说你档案不大，其实我还是可以用。好，这是一种方法，但是这种方式我比较少用。那第二种方式呢，我们在新增的时候，您可以考虑用第二个，就叫做公告。公告的话呢，就等于说你这个网页等于好像是一个什么上一层，它下面还有第二层、第三层，就是其他的。
好像我们新闻一样，是不是会有好几层，对不对？会有好几层，你就可以像这样。那你看到我们先建立一个，跟刚刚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在这里没有错，这里有一个的，对不对？这里有一个的，可是它的下面可以增加文章。那么直接新增的时候，在我们的网站的那个架构里面，它就直接隶属在那个下一层，好，就隶属在那个下一层哈。好，这是第二种。第三种的话是什么？我们刚刚讲档案柜。好，你从这边叫做档案柜，好，我就直接建立。那当然你可以从这边先选好它的位置啦，好，选好它的位置哦，我们就按一下建立，这个进来就完全不一样了，会长得像这样，会长得像这样。那所以你可以直接从这边新增档案，这种还是占用100 MB 空间，有没有？直接上传上去。那我会比较建议，如果你档案比较多的，直接从云端硬碟加进来。好，比如说我现在上面已经有档案，我就直接点，看你要哪一个档案，就直接从这边把它设定一下就可以。有没有？它就自动开到我那边去了，对不对？云端硬碟。那假设你要这个，我就把它勾起来，按读选取。好，它就会出现在下面这边，是不是就进来了？但那现在这个方法唯一的缺点就是，它不能直接把整个资料夹带进来，它必须是啊这个档案那个档案自己去勾。但是你在这边可以整理，比如说这个我想要把它放在某一个资料夹里面，你可以像在有没有新增资料夹？它比较特别，资料夹在这边，好，比较。所以档案如果不是很多的状态之下，我倒是蛮建议各位可以用这种方式做，会比较清楚。那等一下，我们要再跟各位分享一下云端硬碟怎么直接跟弄进来的。好，所以大致上主要是这几种所谓的那个页面类型，您可以做参考。OK， 那我们就先休息一下喽。